2019年11月，理工大学遭大批示威者非法占据，警方封锁理大附近一带范围，其后有人发起所谓营救行动，港九多区发生多人非法集结和冲突，警方最后在油麻地拘捕213人，并分多案审讯。其中一宗涉及11名被告的案件，所有人被控在2019年11月18日在油麻地窝打老道和夏美顿街一带的弥敦道，连同其他人参与暴动。案件早前在西九龙法院审讯，暂委法官徐以薇裁定11名被告全部罪名成立，并将案件押后至2月18日听取求情，3月11日判刑。暂委法官徐以薇裁决的时候指，本案各被告全部是在警方所设的封锁范围截获，他们案发时身处暴动现场，必能目睹暴动范围内发生的破坏社会安宁行为，并且听到现场劝喻离开的警告，而且对峙场面维持45分钟，常人必定知道，若不想被视为暴动的参与者，应及早离开。徐官又指，当日港铁站和商店已关门，各被告非附近居民，穿着与示威者相似，认为他们并非路过的途人，而是有意图参与暴动，并恃住人多势众壮大声势，从而支持或者鼓励其他示威者作出破坏社会安宁的行为，从而裁定11人均暴动罪成。而两名管有索带的被告，法官认为他们在暴动现场没有正当使用的理由，他们管有索带的用途亦与暴动有关，裁定他们损坏财产罪罪成。本案第8被告郑浩伦，案发时在爱丽丝剧团任演员，他供称当日要完成书籍被压迫者剧场的阅读报告，于是到示威现场取材，觉得危险打算离开的时候已发生人跌人事件。他又称管有的一包索带是几日前协助筹备发布会时遗留在背包。徐官批评被告的证供浅厚矛盾和有违常理，全属一派胡言，被告不可能不知道示威现场危险和会有暴力事件。另外，他见到密集人群就打退堂鼓离开现场，徐官认为这样同他称前往示威现场为感受气氛有矛盾。至于管有索带的被告郑浩伦和冯天晴，徐官指自社会运动之后，胶索带被示威者用以捆绑杂物造成路障，甚或用作制造攻击性武器的工具。而案发时的港铁站出入口铁闸都被示威者加上胶索带、锁头和铁链，导致无法正常开关和使用，对市民和港铁造成不便。徐官认为将索带捆绑在铁闸上，无疑令铁闸本身的价值和用途受损，港铁要花时间维修和将港铁站出入口回复原貌，这样足以构成罪行中的损坏。徐官肯定两名被告带胶索带到现场是供自己和他人在非法集结活动中使用，他们的唯一意图就是为损坏或者摧毁财产。